每次种花，我都会在花盆盆底垫上一些这种灰色陶粒，它可以很好的为植物做一个隔水层，防止植物闷根烂根。花盆表面也可以再铺一层，还可以防止虫子在里面产卵，更可以防止长野草。主要是怎么浇水都不用担心盆底积水烂根。陶粒现在买5斤送4斤活动，直接点左下角小黄车就能买到。